再厉害的咳嗽，教你一个土方子，不用花冤枉钱，记好脉冬的王牌搭配。不管你咳嗽了多长时间，这个视频都要仔细听到最后，能帮你省下反复跑医院的麻烦。这可是老祖宗传下来的宝贝，有钱都难寻。今天你能刷到啊，说明缘分到了，福报来了。如果你长期咳嗽老不好啊，咳嗽时总感觉痰多粘着咳不出，咳到喘不上气，睡不着觉，还容易口苦、嗓子干哑。中医看来啊，多是阴虚肺燥。教你一个小方子，平时准备麦冬、玉竹各10克，洗干净后啊，放到保温杯里，用沸水冲泡，焖15分钟就能喝。如果觉得麻烦，也可以选择有同样功效的中成药养肺，能润肺止嗽、化痰定喘。不管是剧烈咳嗽还是受凉感冒引起的咳嗽，都能用它来调理。担心记不住的，赶紧收藏起来吧。